但是我自己拍第二支影片，我就是想当 YouTuber。是在大声三小。下巴就赢啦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战神，我又来了。哎，旁边都没有人嘞，还是扣几个人过来陪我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今天叫我来干嘛？我今天就是要来测试我自己的极限。来上酒，这个呢就叫做长岛冰茶分解版，这个叫做 Vodka， 先懂。这个叫做这个是琴酒性，然后这个是 Rye 莱姆酒，随便了，这个是塔皮亚，这是我最爱喝的。然后这个叫做 Trick Stick， 刚写的单吉酒。然后这两杯呢，一般来讲的话，分解版都会附一杯柠檬汁 （Lemon Juice），然后这个就是一般的可口可乐，所以这两杯是小加的小。以我的酒量呢，我应该要乘以四排，测测看我今天的实力在哪，应该是可以把它干掉。所以现在不用废话，就先喝了，是不是？有家的味道。那我就先来挑战一下，喝完一排的感觉是什么？第一杯，哦，第二杯，第三杯，第四杯，第五杯，哇，这杯好甜啊！然后再来个酸的，哇，好酸啊！这一杯可乐是没有，是休息的时候，哇，好像可以不用喝水。你现在感受怎么样？我现在觉得有点像吃那个臭豆腐鸭血的感觉。那你直接第二排。好，我是叫你来拍，不是叫你来呛我的。我一样嘛哈，长岛冰茶分解版第二排，第一杯。我觉得柑橘酒是最好喝的。以前4杯一次干掉的时候，第5杯会救你啊，它有点甜甜的。夸下，我们喝很正常，没事，OK 了。怎么样？到家了吗？好像药效还没发作，感觉。那不然你就连续来啊。再来一排是不是？对啊。我觉得这个第二支影片就这样搞自己，也是蛮硬的。长岛冰茶分解版第3排，希望喝完应该没什么事。我快吐了，然后柠檬汁，哎，没有说剪接哦。我们就是要剪接。这是真的酒，这不是开玩笑的。好累啊！看你的眼神，我们就知道不是开玩笑。我觉得临界点差不多在第2排的第3排的，第2排第4杯左右。你
你就开始有点感觉。那你然后你看现在有什么感觉？我现在看就想赶快喝完，然后赶快结束啊，这样太累了。哇，连靠4排还是不够。我看一下状况，如果真的还可以再喝，我再加码2排。但是今天要告诉大家，喝酒要抓极限，这很重要。一个男人测试临界点很重要，你要知道说今天有没有办法在这个妹面前不要瞎掉，这个临界点在哪，你要好好的抓清楚，这样你才有办法对自己负责嘛。干有人在说什么干话？没有，我现在就是单纯就是拖延那个第4台时间。啊，废话那么多。你也知道，哇，我快要挑战完成了，好累。到底是多累？我跟你说啊，你帮我喝一杯可乐。是个美女哦，谢谢你。以上就是喝完4排长岛冰茶的感觉。什么感觉？我觉得你快哭了。没有，我觉得只是稍微有点热而已，其他还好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影片的实验性要静置大概5分钟，然后再看我的表情啊，我的脸有没有变红啊，还是我有没有一些失态的那种状况，这很重要。那这样一直拍下去也不是办法嘛，所以我们静置5分钟，就是等待5分钟，再看一下我的感觉是怎么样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所以你现在到底要怎样？我觉得再2排我帮你叫。好，我应该可以，我觉得你不行。你自己决定。可以，再2排可以。嗨，这是什么？几分钟了？差不多不到10分钟，绝对不到，不胡乱。然后呢，现在我觉得我应该还可以再喝一些，连续。所以那些弟弟妹妹如果要去夜店的话，请先练你的酒量。然后这2排我打算改变战略来喝。来喝。我觉得刚刚2白开表现的机会太少，我决定就是这2排全部加进2白开里面，直接喝掉好。但是这个柠檬汁嘛，这个没有酒精，没有趴数，没有趴数的东西，我就放在旁边。不是我喝不下，我等一下把它喝掉。这没有趴数的东西，我就把它放在这边。然后这个2白开是满的，我们现在叫，帮我拿一个空的杯子吧。空杯来了。你们在看这个影片，可能觉得他妈是假的。来问一下这个君君，你闻一下好不好？有酒吗？是真的。我跟你说，这没有在胡乱的，把所有的虾倒进去。跟你说，然后摇一摇啊，雪克啊。薛哥，你们都被这些杯子所蒙骗了。你看这些酒倒出来只有这样半杯而已啊，但是加一点2白开才是比较实在。你看，这瞬间就被冲淡了。但是我也把一些废物放在旁边了，然后废物有一些发泡。又在开始讲废话，可能有87%醉。慢慢喝，慢慢喝，差不多。我们这一支片大概，这一支片总共。快喝了，不重要了。看那个摄影很奇葩。你赶快喝。好，我们要有信仰。でもいい。最后一口一定要喝掉。那个是怎样？笑三小，这一杯喝下去，那感觉是怎样？真的是成语的那个五味杂陈，五味。
你每一口你都喝得到。哎，怎么样？还不卡是不是？好，喝完。开杯。不行。以上这4杯我不会欠你们了。记得要什么？订阅分享啊，靠腰！只要你记得搜寻我的频道，吃饱想赢。最后2杯。今天就是我挑战6排长岛冰茶分解版。然后他帮我喝了1杯可乐，再帮我喝1杯可乐，成功。如果有人来角窝嘛，自己的店，不要讲了，然后10排长岛冰茶分解版10排，几分钟？我几分钟？我大概10分钟吧。差不多。10分钟喝完10排免费啦，你买6排啦，你多我4排，我买。